史建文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 Daddy and Mommy， 感谢你们给予我无限的疼爱与关怀，感谢多年的付出包容，让我茁壮成长，绽放生命的光彩。我答应不管怎么样都不让你们失望。深深祝福我最爱和爱我的父母双亲节快乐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